乡亲是大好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好，欢迎收看《华视台语新闻杂志》。观光人潮消退，店家一间一间来关门，这是真侪商圈当面临的重大的危机。为着要再造街区的新风貌，伫台湾的角落，有袂少人当秉持着戇人的精神，点点仔的努力。像伫台北市的东区，有热心的里长。积极来调设着商圈发展协会规划活动，毛居民启动着造街计划，希望让人潮重新来回流。最近这几年来，观光客一定会去的台北永康商圈，有一个商圈的理事长已经连任18档了，要咧继续推动商圈的包装甲行销。这灵魂人物是安怎甲店家甲居民串联起来做伙努力的？咱就做伙来看商圈复兴的故事。这是奥地利他们传统，每个家庭他们自己都会制作的。这个就像我们台湾的卤肉饭一样。50色奥地利的胖咖喱饺放入这个纸盒，甲放好，所以我外口伫落雨，这个饭老板正手举雨伞，倒手提这点心，出外要送给附近的住户。老先生他年纪蛮大的，他也是住在丽水街，在后面而已。他也是来吃饭，吃完饭了之后。回去可能久了然后他就可能身体有不太舒服，然后他特别交代他儿子说，他想要在往生之前要吃我们的产品，他就打电话来给我，啊，给我之后刚好是我接到的，我说没有问题啊，那我就帮你送去，因为他们说他父亲不方便出门啊，然后我说没有关系啊，因为我们也很熟嘛。送餐河楼顶厝边附近的住户，伫永康商圈是真平常的代志。商圈内面有几百间的餐饮店，超过60成拢愿意送餐。一间店平均每礼拜送400，尤其是这间营业超过30年的牛肉面店，阁有无公开服务。这边有楼上出黄先生的包裹，可以麻烦帮我带上一下。好。免费送餐代替收包裹，这款活动和永康商圈的住户甲店面超越传统的商业关系。家里有长辈行动比较不方便的，我觉得这样对我们来讲蛮方便、蛮好的，因为他给我们很多便利，这样，而且他也有收包裹的服务。如果不在家的话，跟他们讲一下，他都会帮我们收。我们住下面吃的嘛，他们都有一些油烟什么，他们可能也会比较不会讲得这么激烈，这样就会比较缓冲啊，大家也比较好沟通。永康商圈是住商混合区，住户甲做生意的人斗阵甲真和乐，幕后的推手就是伊连任18年的商圈理事长李庆良。伊呼吁生意人买设备改善油烟的问题，更加就这头家暗时9点以后就休困，就是无希望中烟隔壁时代夜市啊商圈住户起来抗议讲做生意的搅扰着因。给楼上一个很好的一个住家的品质，差不多90%的店呢，到了晚上，最晚到晚上9点半都已经打烊。回归人的温度，成就商圈的和谐。大环境无好，李庆良希望讲厝头加爱体谅，卖起租金，甚至阁降价租金。你让一点啊，我让一点啊，找到平衡点。另外，李庆良嘛重视网络的行销。2016年父亲节，李庆良策划合唱快闪活动，伊灌一罐肉粽，穿印有永康2字的衫，出现伫永康公园，上小肉粽，吸引往来过路人伫遐咧看闹热。
引起海外华人的思乡情。这个影片更加伫网站顶面传来传去。点阅率啊，现在已经超过250万了。OK， 那这个就是行销，让全世界很多人都知道，在台湾的台北有一个永康商圈。成功拍开永康商圈的知名度和东门站一间平均入站的里次为2013年17780人次，一年增加到2018年24609人次，而且商圈514间店面，3年来拢是维持满座的状态。别个商圈真歹甲学，然后对着李庆龙来讲，伫捷运信义线开通前是最大的噩梦，因为交通黑暗期，超过300间店无趁钱，统计10年来有60个业者准备将铁门拖落来。交通不方便，而且非常脏、非常乱，灰尘一大堆，对不对？还有碰到下雨的时候更惨，惨不忍睹。老板跟老板娘，他们就坐在店里面等客人，掉眼泪。所以我这个理事长就陪着他们走过最艰苦的10年。就陪着他们掉眼泪，对。随着捷运开通，人潮入来，自商拢总好。李庆龙后一步要计划将餐厅慢慢刷到信义路、金山南路的大路边，吸引在地人客上门。若巷仔底开设一寡代表台湾的店面，和国际观光客会使买到台湾一特殊的伴手礼，和永康商圈维持欢迎。下午好，下午好。你之前跟我提这个有关于你这个店面这个随人行标线问题啊，我跟市总也协调过。是。为了我们整治之前，我先把机车格规划出来，一条一条规划出来。我说把商业内头毛是咖啡色的，这个是东区公府里的里长韩修和，边仔挂目镜的，这个是头家彭伟和，外号叫阿比，两个人积极去讨论，因有一个共同点，就是要再做东区的欢迎。这几个店面早期是卖流行服饰业的，然后我上了里长之前都已经租不出去了，上了里长之后有微幅的降租，但是到现在还是完全租不出去。伫东区巷仔底你行，对每一间空的店面拢有想法。韩秀和上任才半冬外尔，面对东区的路车感受真深。采访这一天，伊要到地庄甲里面头家参详对称。现在要比较那个，马上可以解决，就是先从环境嘛。环境的部分就比如说呢，起码招牌，看怎么整治。招牌整治啊，对。很多邻居啊、店家都跟我们讲说，这里人潮少很多了，所以这里的店家经营真的很困难了。现在我们对面也要出租，隔壁也要出租，到处都在出租啊。听民意，反映后市政府得到市长郭文铁的重视，专工去东区了解状况，并且下令协助组织商圈协会，整合地方的意见。所以，我们这诚意协会是非常迅速的。我们产发局包括商业处这边都积极协助我们成立这个协会。从协会成立1筹、2筹、3筹的公告时间拉长是要半年，可是我们这协会短短3个月就成立了。中华复兴政府商圈发展协会成立，成员包括将近50个店头家甲企业，就由举办大型活动吸引人潮，行销当地特色的店面，并且强化东区的分别度。有知名房东在里面，也有大型的店家在里面。知名的房东有谁？像你们所知道的，像邱北啦，对不对？像江医师他们这些人啊，对他们都蛮支持这个协会的，对，刘妈妈他们这些人。立志要恢复东区的欢迎，为花莲来到台北读册韩秀和退伍后，就想要留来创业，选伫中孝东路4段开便利商店。不过当时是一店难求，伫朋友介绍下，甲本来住卡牛肉面店讲好80万签约，100年就过18档。不光是光武，是整个大东区，要找一间就要花1年时间。我很幸运的刚好碰到这个屋主小顶让，
所以我才租下这个店面。所以当时我们进来做的时候，很多人都讲说，只要离开东区是回不来的。见证东区店面一店篮球加名店少年线退出，拢停业甲比较起来，会决定要出来选里长。但无出身花莲，无正当的推荐，要挑战的是4连败的老里长。想要到最后开票，结果赢对方将近600票。从早期的龙井看到现在已经衰败成这样子了，那包括我们的一些硬体建设也没有改善，包括我们软体也都没有，活动也都结束，早期又办一些签唱会啊，现在都没有了。新店东区店头加加里长的身份，得到在地里面的支持。韩秀和以经架头的责任搁较重，大家就骑脚踏车巡视辖区，南北范围为中后东路4段到市民大道4段，东边到西边范围是为复兴南路1段到敦化南路1段，超过3200户。伊的时间拢互会议占了一个无用，身体就开始抗议啊。整天一个时间都在乱这些事情，压力大到真的，我去剪头发的时候啊，等人家说还掉头发，他说鬼剃头在这边，我剪发师傅讲，他说里长真的好好睡觉了。那希望能够打造要拼改变东区另外一个主角阿比，正伫复兴南路1段107巷5弄，要启动造价计划。在东区这边有个造街的计划，那是以图书馆为起点，那目前有5个空间，有图书馆、音乐厅，还有数位艺廊以及一个餐厅。那未来下半年还会有早午餐的规划。那这就是我心目中理想的东区。1975年出世的阿比，伫大安国体大汉毕业后，做过金融、餐饮等等的头路，后来到中国上海开婚宴顾问公司。出国做15年，接到因阿兄心脏病过身的消息，决定回来台湾重新出发。我对于时间跟金钱这2件事情的认知有一个转换，就是你可以拥有很多的金钱，但是你不一定拥有很多的时间。那就像我哥哥的过世，就是给我一个很大的提醒。他走的时候是有钱的，但是他没有时间去使用它。刚刚来的，有什么好看的吗？都非常的好看，有一些时尚的。阿比本来创业是要开咖啡厅，受你股东的同学建议要开图书馆，并且提供收藏的杂志，得到厝头家支持。当时也很冲击，我准备了300万要来开一个咖啡厅。但是呢，我同学说要开图书馆，却得到了房东3年的免租，而且还有几百万的装潢，都用赠送的去支持他这个理念。厝头家开出这份合约，阁无要收装潢费，兼顾这个杂志图书馆，干那装潢就7个半月，和阿比想要放弃。我本来以为这个案子是没有了，因为我从来没有遇过一个商业空间装潢超过2个月。随着杂志图书馆慢慢做出风评，过2年边啊卡拉 OK 店的头家娘退休，厝头家主动上门问因看要租无，伊重新装潢店面，并且打造数位艺廊。后来有搁较侪厝头家来伫问伊，伊的店是愈开愈济间。6年过去啊，圆梦造价计划，阿比甲股东前后投资5000万，拢无求利润，只5万拍平就好。当然有朋友笑因戆。还是很多大部分的人还是觉得很傻或者是很勇敢，但也还是有部分的人是觉得这样子做是对的。依照房屋比价平台统计，2017年东区每平月租金是6239块，2018年降到6125块，2019年开价是5553块，落11%。租金落价，烟波巷的店面是愈来愈多，为2018年第2季4%，升到第4季的9%，2019年更到有12.5%。东区的复兴即嘛是愈来愈紧近。其实东区它目前面对的是一个转型的一个阶段，它碰到了我们的信义商圈、西门町商圈这2个商圈，分别有它各自的特色。但是东区早期大家都知道非常的一个繁荣，那每个店家呢都觉得它的一个经营的形态呢可以自己去营运，而它彼此之间并没有一个共同的一个商圈组织。东区其实在餐饮这一块要有一个主题性，譬如说它可以让自己变成甜点一条街，它可以让自己变成红酒一条街，那也就是这些都是可以吸引年轻人。年轻人其实现在他也许他的人口占比不是最多，可是其实他们的消费行动力是最强的。
了不起有将近60个商款，未少拢面临脑区甲其他商款停态的问题，要安怎行销转型再生，做出别人无法度学的特殊性。这店头加全面的改造，增加人力关系，每一个商款都要有一个对望的人，为复兴商款奋斗兼拍拼。